朋友们，这两天就带你们去看一个很久都没看到过的东西，你猜一下是啥子？可能有些人屋头现在还有。快看，就是这个，你认得到不？啊，要开花的，小时候我们这个人揪了个花来吃，但是这开过了没得了。我们这边叫凤凰鱼，你那边叫啥子？这个是拿来做粉儿的。今天我就挖了回去打粉儿。你看这红色的就是饵，这个饵里头它都有很多淀粉。还粗暴到熬断。啊，起来啊！把它灭下来。这个安逸，白生生的。小的时候我妈种起手多，是挖这个挖够旺啊。是现在的话，我跟你说，很多地方都不种了。哎呀，哦吼，锄啊整大呀！这下不能硬板了，换把锄头继续干，四周先挖通下来。啊哒哒哒哒哒，出来了！哎呀，丢个水头泡起来。嗨，这个要洗干净，不洗干净的话，出了粉儿出来有沙。再把这些须须儿、皮皮儿那些整得干干净净的。说起这鱼儿粉多简单，多费功夫。你看这打出来都氧化呀，好快！氧化就是黑索索的、乌渣渣的，咋把我的老嘎丝都找出来的？为了立这个粉儿。这个东西你可能很多人都没看到过了。以前我们小时候经常拿来立这个啥子红薯粉啦、鱼儿粉啊、灰妹儿那些，晓得吗？再把那摇滚粉把它弄到锅里，再加水，感觉有点推磨子的感觉。看到里头的水像不像泥瓦件件儿？到时候锅里出来就是粉儿。我在立粉儿，搞快点来帮忙。你咋子晓得这个时候我需要劳动力了啊？看见我要的。要了个粉帕，买点搞不定。么么打谚语，老婆就是我家的。快打起走哦，打谚语，这儿打你两瓜票。看到那样子呀，这个球就装匀呀。这是要多整几道哦。不然你看，这底下有了。到时候把这个水过滤了过后，又铲水节，又过滤，再铲水节，再过滤。眼镜儿，快来看，我的粉儿整出来了！再拿把盆盆出来，我抠点起来弄菜。哎呀！好安逸，跟猪油一样，伸得好紧哦。给我弯，给我抠一下。其实现在都是鱼儿粉了哈，晒干了更好保存。我弄一个鱼儿粉搞来吃，好吃哦，凉拌的，加水把它化开。刚刚把人家抠起来，现在又把人家化开，感觉好多此一举。烤上的粉儿倒跟锅头。到人家都一直烤着，直到它变成黏糊的状态。烤成这个样子就差不多，有点粘稠，看到没有？它这颜色有些是白的，有些是透明的呀。加点我的鱼儿粉，一起和转。其实它的效果和黄苕粉儿、啥子豌豆粉儿都是一样的，揉成这个样子都差不多，看到没有？眼镜儿啊，把凉粉儿给我切出来哦。这两天好冷哟，把妹儿那些都带起家。想不想在这坐月子？你想坐月子了吗？我想。你有没有那个本事的嘛？不想留头了，豌豆你在这儿的，我已经来把我的东西了，合起，再下面来转起。哎呀，再撒点葱花儿。化入出锅，撒点葱花儿。吃饭了。来啥我的化入，就是我弄的那个粉儿弄的。哎。那是叫化入啊，差点拧不起来的，弄点海椒碎头的，可巴适。找腊月俺就是。好。你慢着，你才从锅头出来的。哎呀。从后杆头摊到锅背头。哎对，这东西。来嘛，3碗凉粉。一个冬粉估计可以做几样菜。哦，还能做很多。哪天空啊，拿这个鱼儿粉整个满汉全席。每一道菜都跟这个鱼儿粉有关。
你那个牛已经吹到洞门上那个坡顶高头那个地方的。哎，等我有哪天有时间了再说哈。我早20多了，不听你。你家搁哪儿的呀？俺觉得那婆婆人多整点是对的。加上我那屋头豆粉都不用你买的吃。再听一下人家那是4个人3个都把妹儿带起。那都没什么。那咋这会儿这个有怕冷，有没洗头。有没洗？哎呦，你非要说怕冷就行了嘛，非要说人家没洗头。这冷呀不想洗头，就下午你给我洗，给6多。那你洗嘛，开水我烧开水了。香水就行。